双臂你打死，差点我爆炸。假如蜘蛛侠参加中国新说唱，是谁给你的勇气套上这身皮？看你屌丝直男样，自以为天下无敌，兜里棒子儿没有，过得穷困不堪，不如跟着我，哥们儿咱靠双手吃饭，在墙上爬来爬去，拿苍蝇当晚餐，人送外号 AKA。我想我会一直孤单，没事就吐丝，还觉得挺燃挺带感，不知道污染环境吗？呸，交钱罚款。当我披上这身战衣，代表着正义，习惯了行侠仗义，带着一身正气，劝人向善，能力责任并存。加防范，再打进你的病门，不会让你孤单，因为有我陪伴，时时刻刻备战，盯紧了所有罪犯，从不需要苦思，因为你的实力太弱，愿你改过自新，不要一错再错。